命由八字先天定，运由风水起波澜。我是三亮道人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一起揭开命运的奥秘，掌握命理与气场的能量，帮助您趋吉避凶，福运相随。如果你有问题，欢迎加入我们交流群免费咨询，或者呢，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好了，现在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解析。庭院种树在风水学中是一项讲究多、影响深远的布局方式。作为住宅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庭院不仅承担着美化环境的功能，更是家庭运势的重要象征。树木的种类、种植位置、数量以及后续养护都需要遵循风水原则，否则可能导致气场紊乱，不利于家庭的财运、健康和和谐。以下我根据风水学对庭院种树的风水禁忌进行解析，帮助你通过合理布局，为家庭带来福气与好运。首先是树种的选择。树种是庭院风水中的首要考虑因素。不同的树木具有不同的五行属性与风水寓意。例如，松树和柏树被认为是长寿和坚韧的象征，它们的挺拔身姿寓意家庭事业蒸蒸日上。春树在传统文化中寓意长寿与家族兴旺，非常适合作为庭院的主树之一。桂花树则因其香气和四季常绿的特性，被视为富贵和吉祥的代表。果树如柿子树、橙树、柚子树则象征丰收与富足，特别适合增添庭院的旺气。然而，某些树种并不适合种植在庭院中，比如带刺的植物，如仙人掌、玫瑰等。虽然美观，但它们的尖刺在风水学中被认为会形成尖锐煞气，容易引发家庭成员的争执与不和。此外，柳树虽具有优美的形态，但因柳与流谐音，古人认为柳树可能会带来家运流失的隐忧，不适宜种植在住宅附近。第二，要注意方位与树木的风水关系。庭院的方位与树木的种植位置直接影响风水布局的效果。按照风水学中五行相生相克的原则，不同方位有其对应的适宜植物种类。例如，东方属木，是阳气生发的方位，适合种植高大的绿植，如竹子、椿树等。这些树种不仅能增加庭院的生机，还能注意家庭的事业运和健康运。南方属火，是光明与热情的象征，宜种植鲜艳花卉或开红花的树种，如石榴树、木棉树，但需避免种植遮挡阳光的大型乔木。西方属金，象征金属与收获，可种植具有白色或金黄色花朵的植物，如白玉兰、银杏等。这些树种能够增旺家庭财运与贵人运。北方属水，水主智慧与沟通，适合种植柔和垂直线条的植物，如垂柳、竹子，既能加强水气的流通，也能为家庭成员带来智慧的启迪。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庭院的中央属土，不宜种植大型树木。树木扎根深厚，其根系可能破坏土壤的稳定性，形成树压宅的不利局面，影响家庭的健康运与稳定性。庭院中央宜保持开阔，以利于气流的流通和光线的照射。第三，要重视树木数量的风水讲究。树木数量在风水学中也有严格的要求。传统风水认为单数为阳，双数为阴，因此种植树木时最好选择单数，以增添阳气，利于家庭运势的提升。然而，这一原则并非绝对，需要结合庭院面积和实际需求。如果庭院面积较小，种植过多树木可能导致阴气过盛，形成压迫感，使家庭成员感到压抑，甚至影响心理健康。在布局上，建议以一棵主树为中心，搭配其他低矮的植物，形成层次分明的绿化结构。例如，可以选择一棵松树或柏树作为主树，搭配四季常青的灌木或花卉，既符合风水布局的原则，又能提升庭院的观赏性。若庭院面积较大，可以选择多棵树木，
但应保持树木之间的间距，以确保阳光、气流的正常流通。第四，要注意树木健康与修剪的重要性。种植在庭院中的树木，其健康状况直接影响整个风水的吉凶。枯萎或死亡的树木在风水学中被视为不祥之兆，代表运势停滞甚至衰败。若发现庭院中的树木枯死，应及时移除并更换健康的新树。此外，树木的枝叶需要定期修剪，避免过于繁茂。枝叶过多可能遮挡阳光，导致庭院阴湿，阻碍气流的流通，从而对家庭运势产生负面影响。树木的修剪还需注意造型与方位的搭配。风水学中强调方圆结合，树木的形状最好是自然圆润，避免出现尖锐或畸形的枝干。修剪时需避免剪成尖角状，因为这可能形成风水中的煞气，影响家庭的和谐与稳定。第五，要关注树木与住宅的关系。庭院种树时，树木与住宅的距离和布局是风水中的重要考量。树木过于贴近住宅可能形成压迫感，尤其是高大的乔木，其根系可能破坏住宅地基。枝叶遮挡阳光，也会让室内显得阴暗潮湿。这样的布局会让家庭成员感到压抑，甚至影响身体健康。因此，高大树木应种植在距离住宅适当远的位置，以确保住宅的采光与通风。此外，树木的树冠与枝叶不宜直接对准住宅的正门或窗户。在风水中，正门被视为气口，是家庭气运进出的通道。如果树冠或枝叶正对正门，可能阻碍财气流入，甚至带来家庭成员之间的矛盾与不和。第六，要重视树木与家庭成员的命理。庭院种树还需结合家庭成员的命理与五行属性。每个人的命理五行不同，适合的树种也会有所差异。例如，属木的人适合种植开花类植物，以增强自身的能量；属水的人适合种植竹子、垂柳等植物，以强化智慧与沟通能力；属火的人则适合种植开红花的树木，以注意事业运与人际关系。此外，家庭成员的生肖也会影响种植树木的选择。例如，属兔的人适合种植常青植物，寓意生机勃勃；属猴的人可以选择果树，象征收获与富足。通过合理搭配树种，不仅可以改善庭院的整体风水布局，还能为家庭成员带来专属的好运。除了上述风水注意事项外，在实际操作中，还有一些细节需要注意。例如，不宜将大树种植在庭院的西北角，因为西北方代表前位，是家庭中男主人运势的象征。若此方位被大树遮挡，可能导致男主人的事业运受阻。此外，庭院种树还需避免树头压门或树影照窗，这些布局在风水中都被认为是不利的象征，可能带来家庭成员的心理压力和健康隐患。风水学提醒，庭院种树是一门结合美学与风水的综合艺术，通过选择合适的树种，科学规划种植位置，合理控制树木数量以及注重树木的日常养护，能够为家庭带来良好的运势与和谐的居住环境。在实践中，需结合具体的庭院格局与家庭成员的特点，灵活运用风水原理，打造一个既美观又吉祥的庭院环境。希望以上解析能够为你提供帮助，让你的庭院真正成为一个增添家庭福气的风水宝地。